这只小猫咪长得虎头虎脑，却胆小如鼠，被一只獾吓得学会了爬树。小猫咪能有什么坏心眼呢？它只能在树上求救。但这只獾是真的狗，故意吓唬小猫咪，就是不让它下来。幸亏猫哥哥及时出现，赶走了獾，弟弟这才小心翼翼地爬下树。哥哥舔舔弟弟，想安慰他。小家伙们对这个世界充满了好奇，准备继续探索时，却看到了森林里来了不速之客。妈妈也发现了这群家伙，匆匆赶来，叼起弟弟就跑。毕竟他连走路都走不稳。深夜里，哥哥好奇地窥探这群名叫人类的两脚兽，全然不知危险正在逼近。他们是群残忍的偷猎者，用炸药炸塌文物之后，再靠大象搬运它们。如果象牙因此断了，他们正好可以把象牙拍卖出天价。这时，偷猎者的猎犬突然叫了起来，人们发现了这一家子，急匆匆地准备猎杀。一家子分工合作，虎妈妈带着弟弟逃离，虎爸爸也准备进屋带走哥哥，但太迟了，偷猎者已经发现了哥哥，准备活捉他。虎爸爸从侧翼杀出，扑倒猎人，却被赶来的偷猎者老大德彪给当场击毙。虎哥哥仿佛不敢相信这一切，钻进他的尸体下，努力想把父亲拱醒，但这是不可能的。你若看得仔细，便能清楚地看到他眼角淌下了泪滴，这是一位父亲因为没有保护好孩子而流下的泪水。虎爸的尸体被抬走，而虎哥哥也被关在笼子里，一起运回村子。德彪给他起了个霸气的名字大宝。德彪喂他吃蜜糖，喝奶酒。回到村里，村民像恭迎英雄一样迎接德彪，村长还对他竖起了大拇指。但因为警官却发现了他们偷盗文物的证据，反手就送德彪一对银手镯，而大宝则被孤独地锁在村子里。正道的光洒在大地上了吗？完全没有。最坏的人就是村长，就是他让德彪进山偷猎，然后又暗地里告发德彪，这样他就能独吞赏金了。深夜里，大宝的喊叫吸引来了远处的母亲，这位母亲决定救出自己的孩子。这是我这辈子看过最心酸的画面。这只名叫大宝的小老虎被人类送进了马戏团，后面的虎妈妈疯狂追着车，她不知疲倦地追赶着，不顾危险地扑上了车厢，企图用牙齿咬开木箱，但司机发现了他，猛打方向盘，把车开得东扭西歪。虎妈妈一个不稳，狠狠摔在了地上。司机扬长而去，只留下虎妈妈痴痴地望着。他的小儿子赶来，懵懂地看着前方，母子俩无助地坐在地上，前路没有尽头，大宝生死未卜。大宝被带到马戏团，惊慌失措的他咬住了团长的手，但招来的不是团长的恐惧，而是他的暴打。大宝被关进铁笼子里，旁边同样关着一只老虎。这只虎叔叔的野性已经被磨没了。看到大宝，他绝望地转过身去，因为他知道这个小家伙的命运是什么。然而森林里的母子俩也没能逃脱残酷的命运。虎弟弟小宝无意间触碰了偷猎者的铃铛，虎妈妈赶紧带他走，但自己却掉进了猎人的陷阱。小宝在上面手足无措，一不小心也掉了进去。但在第二天，上面的网却主动放了下来。妈妈急忙带小宝逃走，但真的有这么简单吗？猎人吹响了号角，林间立刻涌现出不计其数的人影，他们拿着武器准备捕猎。原来国王听说了这件事，所以故意放走他们，再组织一场丧心病狂的围猎。妈妈打算殊死一搏。国王骄傲地踩着虎妈妈的尸体，虎妈妈身负重伤，却突然暴起，掀翻了国王，匆匆逃进了树林。但她流了太多的血，等待她的只有死亡。而一条猎犬和一个小男孩发现了小宝，男孩并不像大人那么残忍，于是小宝被这个名叫阿伟的男孩带回了家。Ready or not, here I come. Songa, I see you, Songa. 他们一起玩耍，一起睡觉。伟妈每次看到这幅美好的画面时，都被可爱到忍不住喊出一句：“阿伟死了。”比起小宝还算幸福的生活，大宝则可怜得多。他已经好几天没有吃饭，饿得都没有力气站起来。而有个人的出现，让大宝更是命悬一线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全球最大的虎皮消费市场竟然在亚洲。不信你看，这个男人来到马戏团，看到了笼子里的大宝。男人当然认得大宝，如果不是他，大宝也不会被关进马戏团。而在被抓了以后，他竟然第一时间就被释放，只因为国王想要一张虎皮。马戏团的人立刻把目光放到了旁边的虎叔叔身上，毕竟他已经老得失去了利用价值。1000 piastres.Payable in advance. 于是国王得到了一件崭新的虎皮，尽管它只能用来装饰，而大宝则要代替虎叔叔进行下面几年的动物表演。不过他弟弟小宝更惨，虽然被阿伟收养，但家里的狗子却对他百般刁难，兔子急了都要咬人，更何况万兽之王老虎。
这么做的代价就是小宝被韦妈强行送走。他们用桌椅强行把小宝插出去，一路关进囚车里。小宝被带进国王的私人收容所，这里有凶恶的鳄鱼、残忍的猎狗、诡异的秃鹫，哪里是一只小猫咪能待的地方？国王却非常高兴，他在1年后为小宝戴上了奢侈的项圈，因为小宝即将被带去决斗场决斗，而他的对手就是他的亲哥哥大宝。这1年里，大宝遭受了非人的折磨，如果不敢钻火圈，招来的必是一顿毒打，因此大宝变得十分胆小，而小宝却保留了野性。决斗开始时，小宝一跃而出，但大宝却在人类的鞭打下才颤颤巍巍地出来。果然大宝不是小宝的对手，但就在对眼的瞬间，兄弟俩认出了彼此。兄弟你瘦了，看着疲惫了，一路风尘盖不住岁月的脸颊。兄弟俩不再厮杀，当众玩起了皮球，但马戏团的人坐不住了，大声喝骂。该咬得好！团长拿枪来救，却被大宝扑倒在地。兄弟俩大摇大摆地走出了斗兽场，反倒是那些人类为求自保，把自己关进了斗兽场里。这一幕是多么的讽刺！兄弟俩半路截停了一辆车，把人类吓得直接窜到了树上，而他们则大摇大摆吃起了车里的香肠。可人类不会放过他们，一把火点燃了兄弟俩居住的树林。兄弟俩穷途末路，竟然反身钻回了火焰之中。这是他们的家，他们死也要死在这里。远处观察的德彪内心强烈的震撼，而当大宝找到他以后，也只是舔了舔他的衣服。不过德彪已经没有蜜糖了。Forgive me。他停顿了一下，接着又说了句 Forgive me。2声原谅我，可见德彪是真的对自己的所作所为感到抱歉。其实德彪也不全然是坏人，他杀死虎爸爸是为了救队友。当大宝被困在马戏团时，也叮嘱人类照顾好他，甚至在决斗开始前还企图阻止这场惨剧的发生。德彪真的醒悟了，阿伟也找到了小宝，替他解开那个该死的项圈。2只老虎走向密林深处，而从林间另一只老虎走了出来，它的耳朵还残留着当初那个弹孔，是虎妈妈，她还活着。其实偷猎离我们并不遥远，侠书由衷地想祝那些偷猎者和马戏团的人做个人吧。